大家好。我其实2000年开始，我觉得是一个新的世纪。我都在想，我到底一个戏剧工作者要怎么去做？当然，在这个之前，我做过莎士比亚希腊悲剧。2000年之后，我一直在想，那是一个你要做自己，还是要随波逐流？它是一个爆炸的世纪，也是一个重新开始的世纪。那个时候我就给自己很多功课，当然卡夫卡是我最重要的功课。我觉得从传统里面，从我开始做契诃夫、做贝克特，我每到一个地方接受访问的时候，人家都说你从忠孝节义出发，你觉得荒谬是什么？你觉得传统里面有荒谬吗？斯维巴德里面怎么去找到荒谬？岳飞可以用喜剧来表演吗？做梦的时候都在想这些问题。那后来，我觉得我就把这个功课列出来，到底现代文学是什么？到底现代戏剧是什么？存在主义到底是要在做什么？那么于是我就开始，当然我们已经做过贝克特等待果陀。那么还有这个契诃夫我用他的短篇小说来编的《欢乐时光》歌舞剧。那这一次就是更大的一个大石头。我觉得对传统来讲，它是一个大石头；对现代来讲，它仍然是一个大石头。它好像挥之不去。那我觉得，我在做这个戏的时候，当然首先想到的。那个卡夫卡的这些短篇小说里面，人人都知道的蜕变，每一个人在这个时代里面都在蜕变自己。那你对你的未来也有一些想法，你也希望蜕变，去影响那个未来。对我个人来讲，我从传统出发，我看到这个虫，这只虫，一个年轻人在这个社会上才拼搏了5年。然后就被打败了。回到家有一天，他就变成一只虫，他再也爬不起来，不敢面对这个社会。就像我们传统到现在为止，我是一个京剧演员，每次穿的那套服装，我就觉得我在这个社会里面是一只怪虫。不管你走到哪里，你通通是个怪虫。我在30年前去读文化大学的时候，我的同学们看到我，就觉得我从古画里面走出来。我的手势、我的讲话、我的思想，所有一切，好像都跟这个社会格格不入。他们拿着吉他在弹快板，我唱的是西皮尔黄的快板，这很奇妙的。那个时候，想要做一些现代作品，还是有点胆怯。因为那个包袱实在太大。我说21世纪，就是因为它是一个人人都无有界限的世纪。它已经不再是跨领域、跨文化、什么混搭跨界，它老早就已经无界限了，没有界限，没有界限，是面对我们每个人是我们每一个人的问题我刚开始以为我从传统出来，我是一只虫。没有人懂，不骗你，你们都跟我一样，没有界限，你们都是虫，谁都想希望别人去了解他，看到他，可是你怎么去呈现？所以我就告诉我自己，我面对这个作品来吧。我看完这个作品以后，直觉的感受，因为我们是表演艺术，我们中国的这个传统的表演唱念做打。老早就是跨文化、跨领域的代言者。西方不是歌剧、舞剧、默剧、话剧老早都分开的吗？我们不是，我们从来都不分开的。它也有纯歌剧，也有纯话剧，也有纯喜剧，也有纯悲剧。可是我们都不叫它喜剧、悲剧、话剧、歌剧、默剧。你说opera 怎么去诠释一个传统？那我既然从传统过来。我觉得传统这套表演的基础跟那个形式太棒，
怎么样去跟现代去结合。我每次稍稍的做一些诠释结合，跟西方的这个文学或者戏剧去结合的时候，西方人就开始把眼睛瞪得很大在看，哇，这个东方人在干什么？当然，我们还是有转换还是要配合那个故事跟那个人物跟那个情境，所以我这回就下定决心，我一定要把这只怪虫拖出来，好好的跟他对话。到底卡夫卡那个时代，他认为他是一只怪虫，跟我们现在已经没有界限了。每一个人是不是都在看到自己，在这个社会里面是一只怪虫？这只怪虫怎么生存？要面对自己，对不对？所以我把这个戏开始，用了我觉得用了这个蜕变的这个故事的情境跟人物，可是我跳接式的把卡夫卡的所有的小说跟他父亲的对抗，甚至于我觉得他有另外一面更生动的一面，就是我们跟一位老师写这个翻译的他的那个爱丽丝这个爱情的小说就把卡夫卡本身他最轻松的，他我认为最是卡夫卡的本人的就是这些情书，因为他有很多时间不是针对他父亲在对抗。那时候我们看到卡夫卡的真正的，甚至于有恋母情节、恋女情节的那种浪漫。我觉得这是跟我们看到很多他的那个什么城堡审判那个很多的小说那种强烈的那种生存主义很不一样。那我觉得这一面我一定要想办法借着这个蜕变把它纳进去当然我也希望我是一个舞者，我要像卡夫卡这个本名的那个孤独的人，一只黑鸟可以挣脱翅膀的翱翔在天空去看这个世界这就是我大概的先讲一下我要做这个戏的想法。好，那谢谢大家。